现实，沙溢在微博晒出了与安吉小鱼儿玩耍的照片。照片中，安吉用纸做了一顶帅气的帽子，父子三人轮流着戴，玩得很是开心。但帽子最后竟然被爸爸沙溢给撑破了，还笑称哥哥做的帽子弟弟也要戴，后来我也戴了，帽子被撑破了。网友们在看到后纷纷取笑沙溢，笑看巨型儿童不要和小朋友抢帽子。